胡萝卜作为最常见的食材，那就拿来做一道家常菜。准备鸡蛋、胡萝卜丝、鲜鱿鱼丝、韭菜。起锅少油，先来煎鸡蛋。主页更新了1000多道菜，每道都很详细，发过的段子不会删除哦。锅里煸香生姜丝，生姜丝可以去除腥味。开中火把鱿鱼丝煸熟，下胡萝卜、韭菜段，用潇洒的姿势炒熟，下盐、鸡粉，继续炒至入味，下鸡蛋、韭菜，开大火炒熟、炒香，炒出灵魂，即可出锅装盘。如果你每天不知道吃什么菜，随时可以来我这边找找灵感哦。